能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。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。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委屈的声音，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。恋人的感觉比带和蜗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。恋人的舌头是善于辨味的巴丘斯希腊酒神，显得迟钝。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。莎士比亚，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，倘不拿出来贡献于人世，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，那实在是一种浪费。莎士比亚最后的结果确定工作的成败。莎士比亚智慧是命运的一部分。一个人所遭遇的外界环境是